大家好，我是阿邦，然后我是 AIO 的创始人，然后我自己的话是，其实进圈没有那么的早吧，我差不多是2020年的时候才开始了解这个领域，之前的话一直在传统的互联网公司，像百度、微博这样的公司，然后担任产品经理，然后也是进入这个行业以后，我们和身边的小伙伴其实发现，就是我们在从 Web 2到 Web 3的这个阶段，还是遇到了很多这种阻力，所以说我们也是有了这么一个想法，来去打造一个 AI驱动的一站式的一个 Web 3信息的一个聚合分发的平台。然后，哎，这个，你好，这个没有，哦，好。然后我今天主要从以下的几个模块来去介绍一下我们的项目吧。然后首先的话，我们是想要去打造一个 AI 驱动的这么一个信息分发的一个产品，然后希望能成为大家在获取 Web3 相关信息时候的一个第一选择。因为本身的话，现在这个市场的话存在一些可能说我们觉得的问题吧。就是首先因为我们是在处于一个非常新的行业，但这个行业的话，我们现在的体感是它整个 Web3 行业的一个信息获取方式现在还停留在一个 Web1 的时代。怎么理解 Web1 的时代？其实就是门户网站时代。因为现在的内容，其实大家可以看到大部分的媒体平台基本上还是一个人工的编辑的模式，所以说它还是会存在一些局限性，但是它一定程度上解决了一些信息获取的问题啊。主要的几个问题，第一个就是信息的发现是比较困难的，这个就是一方面这个领域也比较新，其实是有很多的信息源分散在各种各样的平台，就无论是说像各种媒体网站 Twitter， 还有像 Discord Mirror， 就是各种各样的平台，其实像一个 Web2 的新用户进来的时候，其实是很难说是就是这么熟悉的去从这么多的平台里去获取信息的。然后包括他可能也比如说他打开 Twitter， 其实可能我像我刚开始的话，我会遇到一个问题，我是打开 Twitter， 我知道 Twitter 是 Web3 的一个聚集地，但我其实并不知道关注谁。但是因为 Twitter 本身它其实没有针对这个垂类去做一些定制化的优化，所以说其实我想要去从 Twitter 获取 Web3 的信息，其实是一个还相对比较门槛比较高的事情，就是包括其他平台也有类似的这种困难。然后这是一个信息发现的一个痛点。还有一个就是说获取效率的问题，就是因为现在的主流的平台它其实还是采用这种人工的模式，就会导致就是每一天的产量也比较局限，而且它的分发也都是类似于千人一面的，就是所有人他可能看到都是相同内容，可能大家其实无论是说 Web2的新用户甚至一些从业者，可能大量的看到的信息都不一定是自己需要的，它的整体的这个筛选效率也是比较低的。然后这是第二个问题。第三个就是场景是有断层的，就是大家看了很多的平台对吧，我看了这个媒体，看了这个文章，但是我在想要去进行下一步操作，比如说我看了对一个 token 的介绍，那这个 token 我很感兴趣，但是我要去买它或者说去怎么样去跟一个 dapp 去做交互的时候，其实都得去切换到其他的 app 里。这个在移动端的话，这个体验是非常割裂的。在 PC 上可能因为由于这个浏览器插件还能相对就是好一些，但是在移动端的话，这个 APP 的切换其实是一个路径很长的事儿。尤其是当一个 Web2 用户他进来以后， OK， 我看了这么一篇文章，看了一些东西，但是接下来我要去使用它的时候，反而我要下个新的 APP， 包括我需要去学习助记词，我需要去有一个自己的钱包，甚至我还要面对这种出入金的各种的这种流程，其实这个是非常的就是割裂的。这是第三个问题。然后我们现在的一个解决的思路就是说，我们会去打造一个一站式的一个体验，就既包含了全网的一个信息的聚合，同时呢跟这个内置的钱包进行一个融合，让用户可以一站式的去了解到 Web3， 进入到 Web3。 然后首先的话，我们会通过一个全网的信息的聚合，包括一些创作者合作，来去构建一个比较丰富的内容生态。然后同时呢，我们会利用我们比较擅长的这个推荐算法的一个方式来去提供给用户，然后去获取流量。然后同时呢，用户也会在我们的内置钱包里可以直接的进行交易，然后不会有很多的这种转化的问题。然后同时呢，通过这个流量变现带来的广告收入和交易收入，我们也会通过一个激励的 token 来去给到我们的生态的就是参与者，包括我们的创作者和我们的用户，来形成一个很好的一个正向的循环。OK，
然后在信息的聚合这块，大家可以看到，就是左面其实我们一直在梳理这个信息的来源，其实有非常夸张的这个就是这么一个数量，就是我们其实列的还是因为它展示的空间有限，其实有非常多的渠道，而且它里面很多渠道，无论是像 Twitter 还是像 Reddit 还是像 Mirror， 它其实都有很多的创作者在上面，其实就是很难说是很好的去找到，就是说就是用户所需要的创作者，因为你上去以后，其实它不会给你根据你的需求去推荐你一些对你的创作者，所以说这个其实在获取信息的时候难度是很大的。然后下面的内容类型也是非常多样，包括新闻热点、项目动态、行情的数据、什么科普指南，它有非常多的内容，所以说现在整体的现状就是一个非常割裂和分散的一个状态。然后我们现在做的事情就是把这些渠道进行一个内容的整理和一个全网的实时的爬取，然后进入到我们的混合的推荐系统里，然后我们会对内容进行建模，来去提取它的标签，提取它的分类，然后通过对内容的建模，包括我们也会对用户进行一个建模，就是用户画像的一个建立。然后用户画像这边，我们除了传统的根据它的一些基础的个人属性，包括一些阅读的行为反馈之外，我们也会结合它链上的数据，比如说 OK， 它持有一个 token， 那是不是就代表它对这个token 的相关的内容是感兴趣的，他跟某个合约交互过，那是不是就他对这个合约对应的项目是比较感兴趣的。我们会结合这个链上和链下的双重的数据来去进行一个用户建模，然后通过内容建模和用户建模之后，我们会通过三种比较主流的推荐算法，也是我们比较擅长推荐算法的一个模式，来去分发到我们的 APP 里，然后就包括基于内容的一个算法，包括基于热度的算法，还有就是协同过滤的算法，来去实现一个比较个性化的一个推荐的效率的提升。然后在 APP 我们可以去满足不同类型的用户需求，无论你是初学者，还是一个投资者，还是 NFT 玩家，甚至你是一个从业者，其实因为通过个性化的推荐算法，包括我们的内容源也是比较丰富，其实就可以实现一个更好的一个阅读的一个体验，一个信息获取的效率的提升。同时呢，我们也会持续通过用户的消费的行为，来去把我们的内容画像跟用户的画像来做一个完善。对，然后我们还会内置一个钱包，因为我们在这个领域的话，其实觉得钱包是一个最基础的东西，因为你没有钱包的话，其实你是没有办法去进行这个任何的交易或者说 DApp 的交互的。然后因为本身现在 MPC 钱包其实已经发展到一个相对成熟阶段，所以我们也是希望能内置一个不需要助记词的一个让 Web2 用户能无缝的进入到 Web3 的这么一个能力。然后也会提供无论是像接入这种法币入金的渠道，还是转账收款一些钱包基础能力，在配合上这些基础的能力之后，我们在信息阅读的场景下就可以实现一些场景化的交易。比如说我在阅读一篇文章的时候，我在看到一个币种我感兴趣的时候，那可能我不再需要去绕过这个 APP 打开其他 APP， 而且还要搜索这个相关的 token 我才能进行购买，而是我可能直接打开这个一个弹窗，我就可以直接完成所需要的所有的动作。对，然后就是相当于是把一个信息阅读跟一个交易和交互直接融合在了一起，提升一个效率，帮助这个尤其是帮助 Web2 用户能直接一站式的去体验 Web3 的里面的一些内容。这个是我们现在我们作为一个信息为核心的产品跟一些主流的一个媒体平台的能力的对比吧，就是无论像律动还是 Foresight News 还有 Quantdesk Quantelegraph， 它其实都是行业非常头部的媒体平台，但是他们的模式就像我刚刚说的，还是处于一个比较相对比较古老的一个模式吧，就还是一个人工推荐的模式。你看他们的这个日均的这个内容的量级的话，其实基本上很难超过100篇，然后这个是我们根据它的近一周的一个数据统计出来的一个结果，但是因为我们的爬取的信息源是全网的一个信息源，所以说整体的内容量级的话会有一个很大的差异。还有就是因为我们是通过一个推荐算法来进行推荐，所以是我们是包含个性化推荐，但是其他平台可能所有人看到都是同样的信息，还需要去一个比较就是成本比较高的一个筛选的这么一个过程。包括因为我们也会内置钱包，这样的话其实在内容阅读完之后也会更好的去提供一个交易和 DApp 交互的这么一个能力。然后商业化的模式这块，其实像这种流量平台的话还是比较明确，就是我们首先会有最基础的广告系统的收入，然后这块的话除了比较常规的这种推广位啊，包括全量的这种推广的这种形式，因为我们有一个用户画像体系，这个是其他的Web3 的流量平台所没有的，我们可以实现更精准的投放，这个其实也是效率更高而且用户体验会更好的这种模式。还有一个就是交易服务，
因为本身我们的平台会内置一个钱包嘛，那其实钱包在 Web3 这么一个非常强金融的这么一个属性的里面，其实可以带来很多交易相关的场景，然后我们可以通过 Swap 包括像出入金还有一些衍生品交易的这么一些场景里面得到这么一个收益。还有就是综合营销这块，因为我们现在初期的话，因为产品的搭建还是需要一个相对长的周期的，所以说我们现在的市场和运营团队现在已经开始去承接一些这种项目的一些营销的服务，同时也能去积累我们的一些 B 端的一些行业资源，包括产生一定的 C 端的这种影响力。然后后面的话，其实我们会考虑利用到我们的一些积分的 token 还有一些 NFT 来去赋能给我们生态的这个贡献者，就主要是一个非公售的一个功能性的积分，这个积分主要就是用来就是为我们平台里的创作者和参与我们平台使用的用户来去给他们一个激励，同时也可以通过消耗积分来升级它的一个 pass 的 NFT。 这个 NFT 就有点像它的会员卡，然后它持有的会员卡等级越高，也会持续的有非常多的这么一个就是权益和一些空投的奖励。然后它的这些就是，但是我们纯去发一个 token 其实没有意义的，所以说我们主要还是想利用有了这个流量和用户之后，我们通过广告系统和交易系统带来的一些外部的收益来去赋能给大家，这样可能能产生一个更好的一个正循环的一个激励的效果。然后我们的规划的话，主要就是在就是 Q2 我们会启动这个产品的研发作为一个初期的这么一个准备工作， Q3 的话我们就会重点从信息这个角度来去搭建我们的这么一个内容的储备，包括推荐算法体系，然后争取是早日上线我们的这个 beta 版本。后续的话主要就是围绕我们的交易和一些基础的体验的一些优化，然后我们争取是希望能去早日去成为大家在这个 Web2 尤其是 Web2 进入 Web3 的一个非常好的一个过渡工具吧。我们的团队这块其实主要还是以原来在互联网大厂的这么一个团队为核心，就是我之前是主要在百度这边有一些产品的经验，尤其是内容和信息方面的经验。然后我们的技术的负责人他是在国外最知名，就是国外非常知名的一个头部的算法咨询平台叫 Smart News， 也是做个性化的推荐算法的这么一个平台，然后同时也是一个开源的非常核心的工程师，也有非常强的这个技术能力。包括我们的市场的负责人他也是就职于腾讯，在市场公关方面有非常资深的这么一个经验。反正整体上我们的团队其实是腾讯百度再加上这个一些这个海外比较知名的项目的这么一个组成，同时也会包含一些Web3 里的交易所还有一些社区的这么一些组成，所以说我们可以说是没有特别明显的短板，就是我们既有 Web2 的一个产研的能力，同时呢也有这个 Web3 native 的一些运营的能力。对，但是可能我们整体上还是需要去持续的去吸纳一些优秀人才来去提升我们的综合实力吧。对，然后以上的话就是我们的这个介绍。